柔擦了擦自己的眼泪，声音娇弱的说道：“臭流氓，对不起，我刚才的态度有点不好。当我看到他亲你的时候，我要气炸了。然后呢？你别生气嘛。我问你，安心是不是许诺你什么了？没有，我不信。他要没许诺你什么，你会对他这么好？他给我睡。众所周知，我是一个诚实的人，虽然是个渣男，但也是一个诚实的渣男。”林柔下意识的就想笑，可是见我说的认真，似乎是真的。正在气头上的他，怒气冲冲的说道：“臭流氓，你想睡不能跟我说，我不让你睡。”我心中一喜，那行，咱俩去睡吧。去就去。说着，林柔就拉着我朝着他的别墅内走去。站住！急切冷冽的声音在耳畔响起来的时候，我跟林柔已经进了别墅的大门。这冷的瘆人的声音让林柔愣了一下，我没有愣住，只是眼神中浮现出一抹厌恶之色。林柔迅速转身，随后便看到一个身着白色长裙的妙龄女郎正站在不远处，眼神充满了敌意的看着自己。不过，虽然对方的眼神中有敌意，可林柔在看到了对方的瞬间，却还是被对方的颜值惊着了。美帝有点过分了吧？而且身上还有股子特别强大的气场，一看就知道不是什么等闲之辈，不是唐雪菲还能有谁？你是谁？为什么让我们站住？林柔开口问道。对方的气场不俗，但林柔也不遑多让，毕竟林家在海城也是顶尖的存在，大家族养出来的人，不管是气场还是胆量，都不是普通人能比的了。我今天不是找你的，唐雪菲冷声说道。答非所问。林柔不高兴了，她不高兴的不是对方的答非所问，而是对方这话的意思，不是来找自己的，那就是来找顾里的。而且从对方那看自己的时候充满了敌意的眼神，足以说明他跟顾里似乎有关系，关系还不浅。你认识？林柔冲着我问道。我点了点头，但语气却很是厌弃的说道：“不过是一个无足轻重的人。”唐雪菲心中一颤，那刀子捅着心脏的感觉再次涌了上来，疼得她眼神瞬间变得通红。她可以忍受我的打骂，但她忍受不了我的无视。林柔注意到了唐雪菲的变化，她的心中越发狐疑不已。按说我的人生轨迹她清楚得很，除了安心之外，好像也没有招惹过别的女孩子。可眼前的这个美帝有些过分的女孩子，为什么在听到了我那句话的时候，双眼会变得通红不说，还流露出了一副痛不欲生的表情来？她们到底是什么关系？顾里，我知道你怨恨我，我也知道我不该出现在这儿的，但求求你了，给我几分钟的时间。我说完话，如果你还不想看到我的话，那我就走，我保证再也不会出现在你的面前。唐雪菲的语气中带着哀求的味道。昨天被我抽了一个耳光后，唐雪菲哭得一下午，她真的很难过。她难过的不是被我抽耳光，而是我的心里已经没有了她的位置不说，还那么的憎恨她。唐雪菲知道，她应该懂事的离开的，从此以后再也不要来打搅我，毕竟这是我目前最想看到的。她也是这么决定的。可是昨天晚上翻来覆去的想了一宿，唐雪菲还是舍不得就这样离开，她想好好的跟我再聊一次，所以她大清早的就来找我。结果就听到林柔要跟我睡觉的事情，那一刻，唐雪菲的心中瞬间喷出了想要弄死林柔的怒火来。林柔错愕的看着唐雪菲，怨恨，她为什么会说出这个词来？她是做了什么对不起顾里的事情吗？不然的话，顾里会怨恨她。越来越多的问题出现在林柔的脑海中，她迫切的想要知道我跟眼前的这个女孩子到底是什么关系。唐雪菲，我跟你没什么想说的。我面无表情的说道。唐雪菲，这个名字好耳熟啊，似乎在什么地方听说过。等等，京城第一豪门的唐家的千金大小姐不正是叫唐雪菲吗？难不成眼前的这个唐雪菲就是那个唐雪菲？林柔的目光再次落在了唐雪菲的身上，她迅速扫过了唐雪菲的穿着打扮，她穿的衣服没有 love， 但是裁剪的却很是合身，这一看就知道是专门定制的。她脚上的那双鞋也同样没有任何商标，很显然也是专门定做的。她除了脖子上戴着一颗粉色的钻石项链之外，再也没有其他任何饰品，而那颗粉钻的大小来看，至少价值上亿。林柔脑海中迅速掠过了这些信息后，便得出了一个惊人的结论，那就是眼前的这个美得过分的女孩子不是别人，正是京城唐家的千金大小姐唐雪菲。确认了对方身份的瞬间，林柔的心中便是猛地一沉，因为对方的身份背景实在是太过于凶猛了。这还不是最重要的，最重要的是，从对方对我的态度来看，他似乎很喜欢我。林柔感觉到了压力，一个安心已经让她头疼不已，现在又来了一个唐雪菲，这让她怎么争夺顾里啊？唐雪菲的眼眶越发通红，她觉得他都这么求我了，我于情于理都应该给他一个机会。可唐雪菲没想到，我对她的厌弃已经到了不想跟她说话的地步，心如刀绞。唐雪菲知道自己应该安安静静的离开的，可是她真的不甘心啊！看着我那厌弃的眼神，唐雪菲深吸了一口气说道：“顾里，求你了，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跟你说几句话吧，我耽误不了你多少时间的。”她的声音充满了哀求的味道，不光是语气，就连神色也是格外的卑微。我真的想转身闪人，我真的不想看到她，可是依照我对她的了解，若是不答应她的话，她会无休止的缠着我的。你先回别墅等我。我冲着林柔说道。林柔不想走，她想知道唐雪菲要跟我聊什么，可是见我的脸色不是很好，林柔有点不敢拒绝我。不过临走之前，她媚笑着说道：“那你快点哦，别让我等太久。”这话看似是说给我听的，但实际上却是说给唐雪菲听的。林柔不喜欢她，不喜欢她的脸蛋，不喜欢她的家世背景，不喜欢她的一切。我点了点头，目送了林柔扭着小屁屁进了别墅后，我的目光落在了唐雪菲的身上，冷漠的说道：“你只有3分钟的时间。”唐雪菲的心中有千万言语想跟我说，可是
此刻他却看着我，他双眼通红的看着我，说不说不说我走了。我不耐烦的说道，我不是一个没有耐心的人，可是我对唐雪飞没有耐心。唐雪飞心中又是一阵绞痛，曾经的我对他是多么的有耐心，可现在连看都不想看自己一眼了。顾里，我知道我做的事情让你很难受，你恨我也是应该的。这些天我打断了他的话，打住，如果你是来道歉的话，没有必要，我也不想听。我点燃了一支烟，吞云吐雾间，眼神依然冷漠的看着唐雪飞。唐雪飞瞬间万念俱灰，刚才我答应给他3分钟的时候，唐雪飞其实是有点幻想的，他幻想着自己好好给我道歉，好好忏悔，没准会唤醒我曾经对他的喜欢，就算我不会彻底原谅他，却也会没那么厌恶他。可是他真的没有想到，我竟然连道歉的机会都不给他。他的眼泪终于有点绷不住了，豆大的眼泪开始疯狂的涌了出来，他慌乱的开始擦眼泪，他怕我看到之后会更加的厌恶他，因为我以前说过最不想看到他流眼泪。可眼泪越擦越多，唐雪飞彻底绷不住了，他哭了。还有30秒，我好似没有看到他哭似的，声音冷静且厌恶，这句话好像宣判了唐雪飞的死刑似的。他赶紧哽咽的说道，最后一次我去看你的时候，你问我到底有没有爱过你。顾里，不是我爱过你，我是一直都在爱你，你对我那么好。顾里，我怎么可能不爱你，我只是不敢承认，我也没脸承认。你对我那么好，好到愿意把你的命都给我，我怎么不爱你？我们在一起了3年，那么多的日日夜夜，我生病的时候你寸步不离的照顾我，我受委屈了你哄着我，为了逗我开心你装成了小丑，那么热的天气你无怨无悔的给我表演节目。后面的话唐雪飞实在说不下去了，过去我对他的好就像潮水一样吞噬了他，让他窒息，让他绝望。他绝望的是，他觉得如果自己跟我的身份对调的话，好像自己也不会原谅他。唐雪飞崩溃大哭了起来，我无动于衷，我面无表情。